前的话，至少还是在国内嘛，然后这一次到了国外，然后我人生地不熟的，现在整个人很慌张，就压力很大，因为我韩语又不好，我就是英语也不好，就。创一的时候，其实我一直也都很闷，就觉得就是哎，在镜头面前我是不是反而更不该表现？到了创三，甚至是到了后面半截，我会觉得就是我自己有什么想法，我就应该说出来。我也通过他们就收获了一批就是非常喜欢我的粉丝，我知道我在别人心里面是有这么一个认证的，所以我就觉得没有什么挫败感觉。你再不好好加油，你真的就对不起别人，对不起父老乡亲，对不起你的家人，对不起你的朋友，对不起你的粉丝。别人为你的梦想付出那么多，你都还不好好加油？对，加油，思睿琪，加油！不管怎么样，坚持自己的梦想。我不管。只要你没有放弃自己的梦想，总会有希望的。我们一定会陪你到最后。我不哭，逼回去，逼回去。我的青春都是在练习室度过的，然后感觉我除了在舞台上以外，我就是在准备舞台的路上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苏瑞琪，来自于天门活力时代。今天惜别舞台的话，会不会觉得特别遗憾？最大的愿望就是能跟你们一直走下去。我想站在那个舞台的中心，所以我回来了。终于鼓起勇气，重新回到了这个舞台，但是我不会允许自己在原地踏步，所以这次义无反顾。就是实力不算很差，但是感觉一直没有被人发现。안녕하세요저는수리입니다对于我来说，这次选秀可能是马吉玛。既然有这个机会的话，就还是很想好好的抓住。我没有放弃过我的梦想，就让我们一起无畏言语，继续的坚定走下去吧。谢谢。